们的最后一首歌了。这首歌有点靠近这边。对。哈？还有两首，下一首是什么？谢金燕。哎、欸，那个要聊的话，等一下那边有大草皮，我们会在那边等大家。没有，那个我要跟大家说，就是2018年海豚戏发生很多事情，然后就是很谢谢大家，就是可以让我们就是很快来到台中表演，然后希望你们以后我们再来台中还会来。然后2019年祝大家，想爱爱都可以爱爱，是找到对的人的意思啦。下一首歌是在那个台南的安平，关于台南的安平的一首歌，然后叫做《安平之光》，希望大家可以感受一下灵魂抽丝剥茧的过程。冲着海边。